俄罗斯与乌克兰的军事冲突已持续多日，虽然俄乌双方已经坐下来谈判，但目前局势还不明朗，双方都造成了人员伤亡和财产损失，大量的民众逃离家园涌向欧洲。但最可惜的是，在2月27日，安225运输机在安东诺夫机场被摧毁。这是世界上唯一的一架超大型运输机，载重量达到250吨，起飞重量达到600吨，装有6个发动机，机身长84米，翼展达88.7米，高18.1米，相当于6层楼房的高度。如果装上座位，能乘坐1500个乘客。全世界仅此一架，可以说是全人类的宝贝。俄乌双方斗称，是对方炸毁了这架飞机。俄乌两军多次争夺的安东诺夫机场，由于俄罗斯已经实际控制，所以外媒流传乌克兰炮击该地，导致该机摧毁的可信度较高。不管是谁炸毁了这架飞机，我们再也看不到这架巨无霸一飞冲天的身影了，这是全人类的损失。特别是我国更是为之惋惜。乌克兰曾经寻求与中国合作，引进中国资金，借助收购的马达西奇发动机企业，来制造安225未完工的2号机身，最终造出第2架安225飞机。但后来由于乌克兰在美国的施压下宣布撕毁合同，终止合作，如今连读苗样本都没有了，造第2架已经不可能了。安225超大型运输机1988年完工，1989年正式服役，是在冷战时美苏争霸超级大国苏联人不计成本的产物。它的用途是运输暴风雪航天飞机。1991年12月苏联解体后，这架飞机连同安东诺夫设计局一起分给了乌克兰。然而乌克兰并没有使用安225的需求，大多数时间处于闲置状态。2020年4月，全球疫情爆发，欧洲国家高价租用安225运输防疫物资，安225才重新进入人们的视线。多年来，安225只能可承接商用运输订单，靠租金勉强维持运作。比如2013年中国制造的有轨电车，就是由安225装载从石家庄起飞运往土耳其。2020年4月，中国再次租用这架飞机，满载口罩、防护服和呼吸机从天津起飞送往波兰，谁知这一去竟是永别。中国对大飞机非常向往，虽然已经造出了国产大飞机运20，但66吨的载重量只有安225的1/4，所以中国对安225的损毁更为叹息。然而安225并不是没有逃脱被摧毁的命运，如果在开战之前果断地飞往中国，完全可以幸存下来。谢谢你的观看，下期再见。